50岁来自台中的王冲烈到金门3年多了，起初以板模为业，后来因为宿疾发作，改做重拾年轻喜欢的手工泥耳制作。但是因为市场本来就不大的泥耳，遇上疫情订单就减少。王冲烈寻师结合金门元素，成为路亚钓鱼在离岛创生路。这个大概是我17岁的时候，17岁大概就是30几年前，我那个高中的时候，然后高中同学带我进去这个以前我们所认知的那个钓鱼，就是不外乎就是浮标啊，就是我现在也还有那种东西，也是还有在偶尔也会去玩那种浮标啊，然后或者是说甩沉底啊，就是那个杆子甩出去，然后直接放在那里，然后看那个杆子会不会抖抖抖。甩杆？哎，那个那个等，那个都是等鱼，都是在等待鱼，等待鱼来咬，就是用真的饵丢在水中、海中、淡水、海水，然后或是沉底，或者是漂浮的浮标，就是漂浮的。啊，那个浮标下面就是饵，它会这样飘。啊，你它就是钓岸边的固定的位置。但是这种假饵，它的攻击面积就是会比较广泛，它旁边也可以，很远的地方也可以。像这种鱼饵，我还特别设计那个重心转。王冲烈解释，路亚意思是引诱诱惑，路亚钓鱼就是用模拟鱼饵引诱鱼上钩，透过人为操控的假饵摆动，让不同形状的假饵在水中做出不同的姿态，进一步诱惑鱼类攻击，而将鱼类捕获。假装小鱼，小鱼像有的时候那个大鱼啊，大鱼有的时候那个嘴巴都那么大，那个鱼冲过来，它可以假装那个鱼垂死挣扎，它可以像它这种类型的，它会往下冲，它会往下钻，它钻你就是钓竿，这个线绑到钓竿，然后你的钓竿就会这样抽啊，然后它会这样钻，它会这样钻啊。它这样钻的时候，然后你要保持一种频率，就是去抓住那种频率了。它不一定咬哪一种频率，但是你一定要抓住一种频率，就是那种垂死挣扎。然后垂死挣扎，它会认为说这个鱼是真的小鱼，然后受伤了。比较好欺负。王冲烈是在17岁读夜校的时候，由学长带领进入路亚钓鱼的世界，看书自学 DIY 制作假饵。30多年来，路亚钓鱼一直是他的兴趣，他也不会言在路亚界是小有名气的。如果算是这算是简单样式的，或怕是比较简单，他就是会用到。我自己坐的那种车床下去车的话，它的速度是蛮快的，一只大概就1-2个礼拜就可以完成。王冲烈制作泥饵需要1-2个星期，因为慢工出细活，产量自然没有办法提高，坦诚收入是有限的。而原本市场就很小众的泥饵，受到疫情影响，订单减少，也让他处境更加艰困，但他自诩是艺术工作者，只要节俭度日，没有过不了的难关，并且期许结合金门元素，为路亚钓和尼尔在离岛开创一条生路。